趁老公睡觉时，偷偷拿他手机给丈母娘转3000元，以女婿的名义给丈母娘买空调。小伙知道后肯定会很开心。你别笑。Later， 老婆，老婆，干啥喽？一惊一乍，叫我干啥？干啥呀？我手机上怎么又少了3000块钱呢？什么情况啊？就我刚刚睡觉那一会儿。我怎么知道啊？你手机上少了钱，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我哪里知道的？你自己的手机。我就知道你会这么说啊！钱转给谁了？转给你妈了。哎呀，老公，你在偷偷的转钱给我妈呀？哎呀，你果然是个好女婿，到时候我妈都特别开心的啊！得，你别跟我演戏了，好吧？你就告诉我这个钱转给你妈干嘛去了？老公，其实是这样的，我转给我妈买个空调。你也知道，现在40度的高温，我妈家里也没个空调，她跟我打了几次电话抱怨，虽然没有明说要我花钱给她买，但是我也知道啥意思，所以我就偷偷转了3000块钱给她买个空调。哎，老婆，你给丈母娘买空调是合情合理的，但是最起码你得跟我商量一下吧，你不能拿我的手机偷偷转钱吧？这样算怎么回事啊？老公，这个事情我之前跟你商量过啊，你不同意呀，所以我只能偷偷的转钱啦。哎，我不同意，我为什么不同意？你不知道啊？我说给我妈家也装一台，对吧？她那里也热。你怎么说的啊？她装个风扇就可以了。那要不这样吧，老公，你也不要生气，等下个月发工资了，你再给你妈装个空调就可以了，好吧？老婆，这不是买空调的事情，你明白吧？首先你拿我手机转钱，这就不对，没跟我商量。第二，你一碗水没端平，要是能端平，就没有这档子事了。那你说怎么办嘛？现在钱都转给我妈了，你总不能让我妈拿回来吧？拿回来我是做不到，好吧？那你自己看着办吧。哎，你干啥呢？你去哪里啊？啊？哎，你干啥呢？我干啥呀？我把我的卡拿回来，我干啥？干啥拿卡了？你一直放我这里，你现在拿回去啥意思啊？我不拿回去，我都怕被你败光了。有你这样的不？3天等着我娘家转钱，真的是。就买个空调，没必要吧？啊？就买个空调，一点商量都没有，还买空调，我懒得跟你说。拿过来噻，啊？